保护法里头就有，就是要有安排，在各级人大，包括全国人大代表当中，必须有贵侨侨眷的代表。所以从政治上，从各个生活上各个方面，我们是在保护法的保护下成长的。出生于1937年，自小随家人旅居印尼，1957年回到中国。1988年3月起，罗逸峰连续4次当选全国人大代表。履职期间，他提出议案，推动了《中华人民共和国归侨侨眷权益保护法》的诞生与修订。时值侨法出台30周年，罗逸峰向中新社记者讲述起他与侨法的缘分。当我第一次88年参加全国人大会的时候，我才意识到，作为全国人大代表，首先应该站在国家的高度，代表人民参政议政。正好当时呢，我们国家是从人治向法治的过渡，第二呢，是从计划经济向市场经济过渡，这两个过渡期。所以呢，作为全国人大代表，第一呢，配合当时的贵侨侨眷存在的问题，那么提出一些议案，还有呢，建立社会主义市场经济相关的法律体系，这个也是全国人大代表所这个负有的历史的使命。担任全国人大代表期间，罗逸峰提出的第一项议案就是尽快立法，保护归侨侨眷的合法权益。在相关部门的合力推动下，《中华人民共和国归侨侨眷权益保护法》于1990年审议通过。该侨法以法律条文的形式对归侨的政治权益等予以保护，规定全国人民代表大会和归侨人数较多地区的地方人民代表大会应当有适当名额的归侨代表。侨法出台后，当选为全国人大华侨委员会委员的罗逸峰又担负起侨法相关的立法教育及执法检查工作，曾到访过广东、广西、云南、福建等10几个省市自治区调研，主要是在贵侨侨眷比较集中的一些省市。当时给我一个印象，就是存在的问题呢是比较多的。第一个主要问题呢，有相当多的地方政府根本就不知道有保护法，而且呢，谁来执行保护法也不知道。那么我们检查的过程，来听取一些贵侨侨眷还有下面的一些侨联组织的意见的时候，那么他们反映的就是具体的对违反贵侨侨眷权益保护法的一些案例啊，相当多。所以我们呢，第一呢，我们限期让他们改正；第二呢，广泛的宣传这个保护法。通过广泛听取意见，罗逸峰又提出修改侨法的议案。2000年10月，全国人民代表大会常务委员会关于修改《中华人民共和国归侨侨眷权益保护法》的决定正式通过。修订的侨法对执法主体等进行了明确规定，为侨民的生活带来了实实在在的改变。我们曾经去过一个广西的，在越南边境的一个10万大山，那个是安置越南的难侨。我们执法检查都说下雨，那个泥泞的道路上啊，我们衣服全都泥浆啊，15个脸盆接水在房间里头，家家户户都漏水，哎呦，破烂不堪，真是比较伤心。看了以后，所以经过执法检查以后，就实施第二步以后，因为有相应的规定，就是依法来保护，就是后来呢，国家做了一个投资，就是把这些房子全部重新翻修。罗逸峰感慨，归国后他已成为国际特种纤维的知名专家，因科研成果显著，多次受到国家表彰，自己也是侨法的切实受益者。如今已80有余的他仍保持退而不休的状态。在他看来，根据侨情变化及时制定契合新的历史条件的法律条款是时代的需求，也是侨民的期盼。